春晚。哇，灯火里的中国，青春婀娜。聊起来就想唱起来的程度是吗？一艘那个红军，盖着个下流山，不知道为了什么，忧愁它围绕着我。我每天都在祈祷，快赶走爱的寂寞。泉水叮咚，泉水叮咚，泉水叮咚响，那晚风吹来清凉。周深在《生生不息》嘉年华最新一季又杀疯了。自从上周播出以来，无论在热度上还是话题上，均保持在高位，而且更有持续走高的趋势。一首合唱《大中国》硬是被他唱出了春晚的感觉，乐坛大佬马敏更是对他连连夸赞。那么本期视频我们将来盘点周深在《生生不息》嘉年华的五大神级现场，每一首都是让人眼前一亮。周深啊，你才是一只小百灵鸟。第一首《大中国》。我们的大中国呀，是最后由14人合唱的歌曲。这首歌曲不仅传唱度极高，还有着非同寻常的意义。周深这一嗓子太透亮了，轻轻松松就带给人强烈的穿透力。周深唱这种歌有一种蓬勃向上的感觉，把红歌的气势唱出来了。第二首《岁月》。和黄绮珊在《生生不息》嘉年华中合唱的这版《岁月》，无疑是非常惊艳的。两大声乐 BOSS 让这首歌重新爆发出强劲的传唱动力。钱雷写的歌到了周深嘴里，总能变得光芒万丈。第三首《夜上海》。夜上海，夜上海，你是个不夜城。周深即兴清唱，模仿留声机。肉嗓唱出留声机效果太牛了。第四首是《妈妈是儿子》。妈妈会留在童年，给我打很多电话，说院子的花开了，我想过落地铁上，朝上吃饭了吗？我是不是起高？您是起高了。周深和小霞姐版的是《妈妈是儿子》，好好听，现场还附带一段小相声，笑死了。第五首《跟着你到天边》。跟着你走到天边，挽着手直到永远，念着那岁月留下的相会在如
像缓缓地在你的耳边倾诉，温暖而又大气的歌声轻柔地抚摸着你的心阵，真的是治愈感人的歌者。视频最后分享一下，不知道大家还记得歌曲《我已渺小爱你》发行后的几天，周深发微博说，本来黄昏的时候在车上想拍一个旅途，黄昏海浪和云层，结果一个镜头都没拍到，那就随意截几个图吧。从那个时候开始，就陆陆续续的由米子拍下自己的旅途，拍下黄昏、海浪和云层发给周深看。没想到时隔一个月的时间，终于收到周深的旅途、黄昏和云层。谁不是茫茫中迷途的人，找寻一万分之一的可能，困在这并非命运的墙，却依旧追逐着星辰。12月10日晚，周深微博上传了一段黄昏日落的视频，配文捡到一个大橘子，最后一个月我们都顺顺利利，新的一年都万事大吉。周深终于成功的和米子们交换了旅途黄昏和云层，微博发出后，周深最后一个月都顺顺利利的被建了词条，而且在微博里周深竟然和周可可吵架了。周深震惊地表示，周可可什么时候学会了剪视频？周可可说，人家一直很努力，巧克力不做了，少管我。哈哈，真的是可爱又有趣的周深深了。是不是只有汪苏泷和周深在这里，所以才这么搞笑？你当时好机智的，你机智的跟周深一样。你真的有点不太帅感。你这身衣服好漂亮，我借的。你休息场地。对，你是不是好一点的外国话是吧？听说你是又没腿，你可真难保，周深的马术也真难拍。